亲啊，这个搜救上新的进度，咱会随时报互你知。继续来看这个选战相关的消息。来看赖清德，伫新北市万里的老祖厝是寄存的违建，唔是唔免拆，是看政府啥物时阵要拆。赖清德昨日的政见发表会讲，愿意甲厝交付公益信托，优先来作为炭钢生活纪念馆。赖清德讲，炭钢的后代安基的问题合理解决才是正道。不过，国民党来批评公益信托的讲法，只是选举前提出来撇风头的。民进党这边是讲，这是要保障炭区居民的居住权。Hello， 我是林仙怡。想要抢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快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华视新闻 YouTube 频道。